连续开2个马哈多伊挑战失败告终，这一天，今天我打算先休息一天，先把我日常所需的一些东西先搞出来，包括桌椅板凳还有床。也许把这些东西搞出来，挑战会顺利一些吧。接下来开干吧。
哎，桌椅、竹床、小板凳，今天已经彻底完工了。累死我了。今天这潮水退得不怎么样啊，应该搞不了清口了，太阳都下山了。等一下潮水稍微再退一点，再过去看一下我的捕鱼工具，看有没有收获。我觉得应该是有门的，因为之前放的是那个，那是诱饵，这次放的是饵料，放的是小青口啊、小螺之类的。即便没有鱼，我说螃蟹它应该是有的，我就不信了，这真的是太奇怪了。今天吃主食吧，大概还有半个小时，太阳就完全下山，一下山天就黑了。我去，杰瑞来啃了，这个应该很甜的。这个还没好，要上来这里拉过粑粑了，还没啃过呢。啃过的很好吃的。哦 ，OK， 2个都吃得撑了。两个都烂了，都有点发酸了，里面。再挑2个吧。也是烂的，我去，怎么回事啊？可不可以这样啊？不能这样的，我的天哪，又是烂的。这个没有发酸，还可以吃。最后一个，我的天哪，都是烂的，有点发酸，不行啊，这主食已经坏了。这个还可以，可能是前段时间下雨的原因，那些都烂了。还是搞点菜吃吧。这潮水退的差不多了，先把菜煮上，下去看一下陷阱。赶海肯定搞不了的。菜不错啊，几天没摘又长出来了，长得倒是挺快的。很明显，这意思就是让我多吃一点，这几天尽量多吃，要不然的话它长得太多了不好看，影响这里的美观。走吧，先去看一下陷阱。万一有呢？有的话又可以搞点鱼汤喝一下，即便没有鱼，螃蟹也可以。陷阱还在，黄乎乎的那一坨。没有被吹跑，非常的微弱的菇，很棒啊！有辣螺。对了，辣螺算不算鱼啊？不用想了，我觉得连我自己这一关都过不了，怎么算是鱼？顶多算得上是今天晚上的菜而已。好多辣螺，你看。我就说嘛，前一天应该是放下去时间太短了，所以没有什么。来吧，看看里面有没有鱼。
螃蟹算鱼吧？啊，我觉得应该算了。螃蟹不算鱼，那也没办法了。还有一个被它干掉了。哎，不是干掉，还是活的。2个螃蟹，闻到鱼腥味了。你要走就走吧，留你一腿。你还真走啊！我是装模作样的让你骗一下你而已，你走什么走？骗你的，我没打算让你走。有鱼骨，你看，鱼骨就有，应该是被螃蟹吃完了。2个螃蟹在里面，你看。鱼的鱼鳍就有，应该是被它吃了这个家伙。鱼骨还有嘞，这家伙偷吃了我的鱼，今晚就是他了。幸亏没去赶海，要是去赶海的话，天黑的更猛了。就看一下那个陷阱，都黑得不成样子了。这2天吃太多青口跟生蚝了，都没有出货。吃点青菜让它顺畅一下。看天色，估计明天会下雨，可能今晚都要下了。天黑得很厉害，本来中午看着应该要下了，它就下了那么一会，就很少很少，唰的一下过了，然后又停了。陷阱里面应该是有鱼的，那鱼骨啊、鱼鳍啊都还有了。如果是海上面吹进去的，那是不可能吹得进去的，应该是有鱼进去被网住了，这家伙进到里面把它给啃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敬大家一锅野菜汤，谢谢。